而这一场青少年发明展，每一位小小发明家把自己的创意发想向评审说明，也解说了制作过程原理，还有作品期望为人类生活带来的改变及想象。复赛结果出炉了，最后决选出12组作品参加全国赛，不论是防疫防灾、节能省水，或者是日常生活应用议题，都获得评审青睐。 2020花莲县梦想起飞第七届青少年发明展复赛，昔日在中正国小活动中心举行，经过多位评审轮流与同学的询答，最后决选出12组作品代表本县参加全国赛。而获奖同学也针对自己作品听取评审建议，未来会检视并做修改。我们是来自东华附小的学生，我们的作品是防疫前锋洗手台。经过评审就是的一些指点后，我觉得我们需要再改进的地方是，我们可以 增加物联网来，就是来记录我们用水的量，然后可以就是就可以发现，就是我们每天的用水量是多少，然后要怎么再改进才能继续的省水。然后我们也发现，就是有一些地方就是可能学生如果没有照着步骤来 做的话，那我们需要怎么改变？我们这些都还要再继续构想。我们是花莲国中八年级，然后我们的作品名称是使用追日系统之水上垃圾清洁机。近年来，人类发明塑胶后破坏了自然生态及环境，其中一行水上的粒子最为严重，因此我们参考新闻，然后做出了我们的水上垃圾清洁机。在听过评审的建议之后， 我们会进行修改，包含像是我们的输送带的部分，可以，我们会将输送带的做完，而不是只是一个模型，然后接着呢，我们也会去控制它的存服，也会将线控的装置或是遥控的装置去做出来，去改善这一次的比赛，也去改善这一次的作品，使这个作品更加完整。我是自强国中的高嘉诚，这一次会想要做我的作品叫做多功能不求人，我会想要做这个作品的原因是因为我家里的奶奶她有这个抓背看皮肤的需求，我就打算做了这个作品。 然后借由这次的作品，我学到了非常多的东西，像是每个评审老师都给了我许多的指教，然后我也感谢学校的老师、学校的各种资源，让我有这么好的资源可以来参加这次的比赛。然后在之后，我会做对我的作品加上更多的改进。另外，国小组第一名还有中华国小雨水回收网络监控系统，使用更少自来水的雨水回收系统。第二名，中华国小智慧型玄关保全系统。 第二名，东华附小迟到救星自动开灯闹钟；第三名，中华国小红绿灯故障警报器；第三名，宜昌国小育苗神器。国中组第二名，宜昌国中花岗国中多点式卡车死角侦测器；第二名，自强国中智慧感应钥匙箱；第三名，花岗国中宜昌国中大楼倾斜记录警报系统；第三名，自强国中门门俱到门卫观警示器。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